哎，这个那么漂亮，哎是，这个是桃红阵雨树，桃红阵雨，是。哇，现在是漂亮哎，真的很美。这个角度也蛮适合挂草香的。好的，那我们就挂这颗。 OK， 好，梯子放在这边。好，好啊，老师，这个花啊，是，现在刚好是它的这个开花的季节。对，它其实花期不是很长哦，那大概就这个4月初上旬左右，所以你们来的正是时候。哇，很幸运的，刚好来到这里。我们在北部很少看到哎。对啊，对，因为你看它这个桃红阵雨树，它别名叫泰国樱花嘛，所以其实它大概就是比较热带的品种。所以大概就变成说台湾的南部比较适合种，北部就比较不适合。也叫花旗木。对。我们看到上面是要这样分叉2只，我们要挂哪一只？其实主要是巢箱的洞口，经验上巢箱洞口是朝南边附近会比较适合。哎，南边。因为我们台湾冬天比较会吹东北风嘛。对，那所以朝向南边，它可能风就不会直接灌进去。对，因为它这个没有门嘛。没有错，我们买房子是不是要坐北朝南？对，你的背的部分要抵抗风口，然后让它那个南边的时候没有那个大风的时候，让鸟也好飞进来。对，跟阳宅其实有一点点关联，还是有讲究风水的。是的，是的。这边刚好地上很多果实哦，你们知道这是哪一种果实吗？这可以吃吗？对啊，这个不能吃哈，这个是古早时候那个阿公阿嬷用的肥皂。啊，肥皂拿起来这样撸，怎么用？是，这个叫无患子。哦，我听过啊。对。原来长这个样子啊。是。这个果子就会产生泡泡，真的。外面这个薄薄的那个甲种皮，无患子的肥皂，都是用这个做。对，这是算最天然的肥皂。这里有水。哎呦，试试看。哎，现在疫情期间勤洗手，准没错。哎，你看都是泡泡。妹妹，你这样子还弄这个肥皂袋，那个借我用一下，内外，好不好？内外夹跟攻。哦，有大是好大力，好手一下碗。哎，其实是那种草本香啊，它是有香味，不是臭的，这个算天然的。哎，对，来用这个很有感觉。好，那我们准备往下一个地方。好的。哇，这一片是莲花池吗？对，我们现在2边看到都是莲花，也是荷花哈。哎，那我们现在这里是这个地方是柳营，是的，柳营，但是柳营跟白河很近，对，北部北是观音，观音的那个地方很多莲花产区，北观音南白河，北观音就想要唱一首歌，你知道的吗？北观音，北观音后将如何结束？这是老歌了，可能年轻朋友听不懂，就是北观音南白河的意思啊。哎，这个现在是盛产期吗？没有，这个算我们这边可能气候温暖的，所以它比较早开。对，一般其实莲花的盛开期还没到。哦，如果我现在有一身古装，对，你看我们是江南3大才子，在那边这样吟诗作对，好，但是真的很漂亮，对，好。那我们就继续往前走。很美啊！好，现在我发现拿这个不能用这个方式拿，没有，现在用这方式拿，然后我刚刚又走在最前面，突然觉得怪怪的。现在我们是开心的，我们是开心的。现在那个拿法很重要了。江南3大才子，一个拿巢香，一个拿梯子。哇，这一片很大啊！这里树感觉每一棵树都可以挂。对。它如果你挂太多、太接近，会不会他们天涯若比邻啊？这样打架了？对，确实是挂太多巢香是没有效益，但是我们一般还是会挂大概3个让他选择。是啊，不要太近啊。那里有一个，这边我们之前挂的巢香。就像老师说的，隔了3棵树可以。对。所以这棵好不好？还是这棵？这棵好了，好。好，大功告成。好，那我们再准备到下一个哈。
下一个地区。对对啊，不好意思，因为我们待会还有课程，所以待会就请谢小姐带你们到下一个点。好，没问题，谢谢老师，辛苦了。幸会喽。好，谢谢。辛苦了，老师，谢谢老师，拜拜。我们还是一起拿吧。那个，我们现在要去我们的那个萤火虫的生态的基地去。好，对，那带大家去看一下我们现在的萤火虫复育的一个情形。富裕的东西很多哎，独角仙、猫头鹰，还有萤火虫也有。对。哦，好。对。他是我们萤火虫复育的团队，是，他叫世豪。世豪老师你好，你好。那待会来跟大家介绍一下我们的基地，还有我们萤火虫的幼虫最喜欢吃什么样子。萤火虫专家，好的，麻烦你。我们复育的部分有2种萤火虫，一种是比较常见的，叫做台湾窗萤，窗户的窗。窗萤，对，对，它是陆生的萤火虫。那另外一个是我们现在的一个主要对象是还原萤。黄缘萤，对，它是水生的萤火虫。水生，哦，难怪这个旁边那么多水。哦，是，哦，这边有2种，对，2种，但是复育的方法都一样。就是他们不管是陆生和水生，他们最终化蛹的时候都必须到陆地里面化蛹。哦，所以我们改善土壤就是让它有一个比较软的介质，可以进到里面化蛹，然后羽化成我们成虫萤火虫。是，因为枯掉的树叶其实对于土壤来讲也是一个养分的来源。对。那我们现在来收集啊，收集我们的落叶。这些腐烂的叶子、落叶、枯枝会成为一种养分，对，它可以养一些土壤动物。然后尤其最重要的是瓜鸟，它们是萤火虫的主要食物之一。瓜牛，对，所以瓜鸟是吃这些腐烂的落叶，所以我们维持这个基地，除了让它化蛹以外，产生的瓜鸟就是它们未来的食物。那我们这边有机会看到瓜牛吗？我们在水生区里面有富裕一些水生萤火虫要吃的螺类。大家来拉出那个陷阱。虾篓，还有陷阱。就是捕鱼的虾篓哦，虾篓，然后里面放鱼饲料。看到了，有。这我们的午餐吗？这个台式田螺。哦，很有这个小酒雷啊。像目前里面有2种台湾原生的螺类。介绍一下。这比较大的，这就是我们说的田螺，叫石田螺。食用的食啊，石头的石。石头的石，肚子饿都是。这是我们常常讲的蚕类，就是田螺，就是这个。田螺。然后这个叫柳泉，小酒雷，就是它跟小酒雷很像，可是不太一样。小酒雷它是海水的，对，我们就是淡水的。对。啊，它叫柳泉，是它上面有一颗凸起像肿瘤一样的瘤，叫柳泉。柳泉，你可以摸它表体有一些粗粒。这是我们淡水主要2种螺类，所以萤火虫它们就是吃这些东西。对，然后它们吃螺的方式，像我们那次把它炒熟，然后用咬的吃螺肉嘛。可是萤火虫它们幼虫，它们没有那么大的嘴巴，没有那么大牙齿。它们是用嘴巴把消化液注射到它的肉里面，让它变得像肉泥一样，然后再吸。baby food， 对 baby food，这样。对，它是吸它的肉泥，对。然后我们等下就可以它的肉里面拿这些螺到我们的室内复育区，喂我们的室内复育的萤火虫幼虫。好的，好，走吧。这个是我们尖山皮江南度假村的江南画法，就是有一种中国风的感觉。没有错，好有 feel 哦。一般游客做这个江南画法之外，我们还有独木舟的体验。对，2个人就可以坐1艘的独木舟。就在里面玩啊。对，我们会到我们尖山皮塘比较里面的地方来探索我们这里的生态，因为我们这边刚刚我们碰到的是陆域的生态，但是我们这边水域的生态也是非常的丰富的。不是你这边这样感觉真的很像在江南。对啊，对吧？江南水乡嘛。这个船你看就很像我们看那种古装片，是不是？宫廷剧，然后呢，皇帝要下江南的时候，就是坐着船就长这个样子。今天就是让游戏王体验一下帝王的生活。从一开始就已经吃到帝王餐，现在是帝王的
船游行程，是没是吧？那我们现在要前往的地方呢，是我们的爱情岛。爱情岛我们整个尖山皮水域有76公顷，那这个水域中间呢有一个小岛，好，我们这样登岛了。那为什么是爱情岛呢？因为我们从空拍机拍下来看，它是一个爱心的形状。是天然的吗？还是人造的啊？天然的。哇，那天然的爱情哇，是酷哎！的。3位辛苦了啊！不会哇，不会忙了整天，谢谢。我们才要谢谢陈总经理，让我们有机会体验到打工哦，谢谢。做这个巢箱富裕啊，是，富裕让以后的那些菱角鸮有地方可以住。没有错，菱角鸮对不对？就是猫头鹰，对，猫头鹰知道了。对。希望会用我们的。我想今天各位来到这边，就是属于我们在西拉雅国家风管区里面的哈。西拉雅，西拉雅，它是一个平埔族的一个名称。对，那它大概是在我们台南县。那我们今年成立了一个大西拉雅观光圈联盟。那我是今年第一届的一个盟主啊。盟主最厉厉害害了，厉害！那大西亚这样的一个商业联盟哈，它是只要是说在西拉雅风管区的一个辅导之下，我们就是针对观光旅游、食宿游过行，包括旅馆，还有民宿、休闲农场、观光工厂，还有一些社区的发展、伴手礼的商家，这些把它结盟起来。对，就是说让游客来到这个区块。他要吃啊、喝啊、玩啊、乐啊，通通都有，玩个2天3天都可以。是，再次感谢，谢谢。招待这么多好吃的菜，眼前这一桌菜真的是太夸张，是太菜，这是我们的春夏风味菜。春夏风味菜，先请我们主厨介绍菜色一下。那地道是鲍鱼和风沙，是，对，就是因为夏天比较注重一些比较清爽的，所以就尽量以开胃为主来做前菜。对，好好吃哦！主厨你加苹果，完全对。那个果香跟鲍鱼对不对？搭哎，而且鲍鱼它肉质是很 Q 很韧的，然后呢再加上苹果，它那个口感就不一样。第二道这个花架龙球炖金翅的部分，我们是以花架做呈现。哎，这个厉害，很浪漫，很浪漫。我放转盘好了。这个算第二道跟鱼翅根，对，有一片金钩翅，金钩翅，小小的对。然后汤底是用金华火腿跟老母鸡去炖。有这个补到我们早上没有吃到孟子的帝王餐，没有太贵，我们早上只吃吐司而已，没问题。然后孟哲连那个果酱都帮我们征召掉了，这鱼该不会是尖山皮里面的鱼吧？这个水库里面的水库的。真的哦，笋壳鱼，水库里面的笋壳鱼。你知道笋壳鱼它的外号叫淡水中的石板，对，真的哦，笋壳鱼是好鱼，好鱼。南部才会有，对啊，北部比较少见，因为它是东南亚的一个物种，是南部比较热。当初是从东南引进过来的。它的肉质对啊，对啊细嫩，好吃。我跟大家介绍这一道叫慈溪蜜酱炒中卷。哦，这个名字取得很雅，慈溪蜜酱中卷，慈禧蜜酱，解释一下它慈禧的由来。哎呦，当初他那个慈禧太后他很喜欢吃臭豆腐，然后呢，他常常呢跟那个小开丁说出去帮我买臭豆腐。买的时候呢，因为常常要排队，所以那个小椅子呢就也会挤啊。对，因为他就是可能请假几个小时出去买个东西，就必须回去交差，是，所以他就跟那个臭豆腐卖臭豆腐的讲，老板啊，你可不可以先给我几块？这个是慈禧要。好吧，那慈禧要来就喊慈禧叫到后面就变臭豆腐。哦，这个菜是有故事的啦。对，它是有典故的。酱汁的部分是比较简单单纯的手法去做，那就是酱油冰糖，
黑醋，黑醋，黑醋，对，它有点，对我就想说有点酸酸的，对，它就是不会那么的油腻。没错，而且臭豆腐跟中卷的搭配，我也是第一次吃。我没有吃过这样。对啊，这个是木鱼手，烟熏猪蹄，烟熏猪蹄，哦，对。点心，还有柚子金桔鲜奶酪自己做的，然后那个果酱是一个配合蛮久的厂商，它叫果酱男孩，他在台南这边，对，他得过3次的世界级银牌，世界级的，世界级银牌，这一支果酱是其中一支。哦，他在做果酱用的食材就是我们当地的，还有就是火龙果。那火龙果呢，也在其中一个得奖的一个项目，拿去做果酱。对，我觉得这个果酱可以去了解，真的好吃哎，很好吃。它是甜的，可是不腻。对，它的皮的部分让它比较带点酸酸的，不会那么死甜，比较对，会解腻。谢谢陈总经理，好，我们等一下就往果酱男孩那边出发。好，再次感谢这么丰盛的一餐，谢谢，谢谢主厨，谢谢。果酱男孩本人吗？对啊，龙眼威士忌金柑果酱，这些都是当初你自己的创意。对3面奖牌对，在这里。你现在有没有研发新的果酱？有极品，极品，对，它叫阿娜娜。娜娜是什么？真的很甜，我们现在看到这一大片荒地，该不会就是看左边左边色，OK，色情方向是左边，没有看到，有果实吗？哪里？这是什么？快加入！请问今晚住谁家 YouTube 会员一起支持我们哦！真人打工旅游实境节目，跟着我们一起远离都市，探访最美丽的台湾风景，赶快订阅！请问今晚住谁家频道？记得开启小铃铛哦！